净女神阿乐，有着甜美脸蛋与魔鬼身材，开朗活泼的个性更是圈粉无数。近期她晒出一组火辣床照，只见阿乐一头金发配上低胸上衣，下身更仅穿一件内裤，趴床撅臀的姿势让人直呼太辣啦。她也在贴文害羞表示，天气太冷了，明天会开始把衣服穿好的。而在发展演艺事业之余，阿乐也时常分享拉小提琴影片，近期搭上超夯日剧初恋风潮，特别录制一段与多田光的 First Love， 并强调一定要看到最后，说这是一段初恋直接失恋的故事。网友看完超反转的 cover 后也开玩笑说道，前面听到鸡皮疙瘩，后面听完便秘都好了。
这个测这个测乳，他可以再测一，好停，哇！都只看到他的正正面正能量，谁只看你的测能量更强哎？对啊，对，不是，我觉得阿乐刚刚那个镜头还没有真正表现出来你哦，你从侧面这边讲到一半，你现在三 D 耶，刚刚才二 D 而已，好，对，对，对，他的确他是32D 没错，32D， 哇，厉害厉害厉害，你真的最有。最有自信的部分是我们刚刚讲的侧乳这边吗？本来是胸部，然后呢，因为今天这套服装展现了侧乳，我自己也才发现啊，原来我的侧乳是可以露的。哇，你露，想露哪里都蛮能露。因为一般女生她们可能胸部大，但是因为她们上胸比较没有肉，所以就没有办法露，对，型就不太一样。但因为我这个就是形状是水滴型的。那是我跟你讲，水 perfect 中的 perfect， 地下地，对，所以就是侧面的话，就看起来是很好看的。哎，日本话完美怎么讲？康贝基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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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康贝基水滴。啊，水滴的日文怎么讲？水滴基，啊，水滴基，水滴基，康贝基，水滴基。我们是什么团体？神经病！不是，就是说 ，OK， 那你对于自己的胸部这边有做特别的保养之类的？哦，会，因为我每天就是洗完澡之后，就是会用乳液开始按摩胸部。怎么按？怎么按？你怎么按？等下要教你。没有，就是大概的手示范。那反正你之后要学起来。就是每天要去用乳液。对，乳液，然后手会去推，然后因为其实胸部有很多淋巴。推淋巴不是乳液是必要的。会痛，但是它就是疏通你的淋巴线，所以其实对那个身体也很好。那这么累要推，为什么不吃那个仙桃牌就好了？不一样吧？不一样，不一样。可是，我是听人家讲，就是连男生都有淋巴腺，我们这边也有。是，其实那个就是气节。哦。你把它推顺了以后，你自然渐渐的那个畅通了。对，然后你的这个就会饱满。Up。有很多要过去的是过不去。然后这边就过不去，就缺乏养分。哦。它过得去就是你的啊。对。你穿泳装上节目，那个粉丝爆红，暴增40万。嗯，因为那是我第一次穿泳装上综艺节目，然后那个是开叉也是开蛮低的。对，然后因为那一个节目之后，我 IG 的人数就增加40万。那康哥，你就下一次你也穿啊，比你强的，你 IG 穿你就可以。阿乐应该更深。阿乐以前白走很多冤枉路，你知道吗？以前傻傻的在那边拉小提琴，鬼才看，泳装一穿马上搞定，对不对？他不白耶，他的手背，手臂，你看一下他手。有没有想要？他最近有在那个啦，这个算是健身，算是极品啊，因为他最近白皙，健身有成，有成有成，又白皙哈。胸部大有没有烦恼？哦，蛮多的，因为我很常打电动，然后就很常因为这个重力，然后就是会压到那个屏幕的。哦，没有，太远太看不到，看错就是会驼背，然后肩颈容易酸痛。很多男生不懂。老是讲屁啦，胸部能多重？真的会。其实我们体验过，就是以前就是用那种有重量的绑在我们这里哦。我跟你讲，没多久你的腰就开始酸，一直酸，一直前倾。很多人都不相信说女生大的话会前倾，男生也会。像我啊，我大的地方不同，所以每次走路我都会变成这样，太重，对呀，每一步都在深蹲，就是纯蛋大的。